今天七夕故意在中指戴上戒指。哎，晨晨，去见喜欢的女孩。等着急了吧？看她什么反应。太让我急了。这还挺热。热死了。给你买点水。我最喜欢喝的。喝吧。这喜欢还不错啊。哎，你怎么了？先喝呀，一会儿热了。特意给你买的凉。他察觉到。累了，你等了一会儿就累了。你认识跟别的女孩也这样啊？认识你之后就没有见过其他女孩了。没有吗？没有啊。那你刚才给我水的时候，看你手上有个戒指。出现幻觉了吧？哪有戒指？什么幻觉？这明明就看见了。没有啊，空的。你老这么骗我，你有意思吗？没有骗过你啊。不能再逗了，马上生气。哎，你头上有东西，就想给他惊喜，看他生气都这么可爱。这是什么？戒指。什么意思？送我的？对呀、啊，跟他逗你玩儿。哎呀，我真服了。那你给我戴上。戴哪个手？戴这个手啊。望条天地，风发也想不起自己，而未忘相约看漫天。